Hello，线上的朋友们，你们好，我是主持人王维新 Alice， 欢迎现场3位嘉宾跟大家问好，分别是工研院周博士，各位好，我是工研院机械所周大兴。UR Wesley， 大家好，我是 UR Wesley。研华科技 Willy。大家好，我是 Willy。请问周博士，设备管理上云端后，对于设备是否有所增值，与现行的做法有何差异？针对这个，我们可以来看云端服务可以带动什么样的一些效应。第一个是，如果透过云端服务的话，基本上可以让我的服务是没有受到任何的区域的限制。无论你是在东南亚，无论你是在美国、欧洲，你其实都可以透过云端做很好的一个升级或是一些改善的一些服务。那第二个呢，云端的服务可以透过云端的运算呢，可以去做一些比较大量的运算的这样子的服务，譬如像现在大家会使用的人工智慧，那它就必须透过云端才能做这样子的一个运算的这样子的服务跟升级。那透过这样子的做法之后，其实对于设备有几个重要的价值的作用。第一个是设备的服务，我就可以不用受到地域的限制，特别是现在在疫情的状况下，很多的服务人员，特别是针对机械设备，它必须要有服务人员去做及时的服务的话，那它可以透过云端，这样子它的人力的安排，或者是它整个的服务可以及时的到位。这个是在于区域上的好处。那第二个呢，是在于如果我透过云端这样子的一个运算的服务的时候，我可以真的充分的把 AI 这样的技术导入到整个机械设备的制程的过程之中。那在这个制程的过程之中，透过云端呢，我可以及时的去更新我设备的一些功能。那这个设备的功能可以去对应到真正产业界及时所需要的，然后也可以做出差异化，因为每一家公司的不同的制程呢，它其实都会有它的差别。那透过个别的云端这样子去运算的时候，可以让每一家公司它在制造的特别差异化，或者他们本来比较具有优势的，可以更加去发挥它的优势。那透过这样子的一些服务来讲的话呢，其实就可以让我的设备能够更增加它的服务的一些价值。那透过这个服务价值，可以提升整个设备的一些价值的一些作用。那这个跟现行设备的做法，你只限制于所谓的边缘的运算去做这样子的一个服务呢，其实刚刚讲的，我就可以提供所谓的区域性的优势，提供所谓的即时差异性价值的优势。那这个是跟现行的做法其实会有很大的一些差异会出现。好，谢谢周博士的分享。那请问 Wesley， 设备在售出之后，如何透过即时设备的运维管理服务而带给最终客户效益？谢谢 Alice 的提问。那我想在所有的销售的行为的价值呢，是分别从售前和售后的组合而成。那我们 UR 也很重视这段销售的这个价值的服务，特别是在销售之后的整个设备运维的管理服务。那我这边呢，可以从3个面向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第一个就是我们在销售之后，我们可以透过我们所谓 UR 的视交器呢，使用者可以很直接也很及时的在我们视交器上面看到，如果我们的设备，比如说有修一些 alarm， 或者是有一些的这个我们需要做一些指令上面的修改，都可以透过我们视交器上面来去做一个及时的管理，还有及时的维护。这是第一个。那再过来呢，如果说有问题要做报修的话 ，UR 也有提供一个叫买 UR 的这个系统。那这个买 UR 系统呢，有几个方向。第一个是使用者可以透过买 UR 来去针对技术上面的问题，我们有工程师做及时的回复，我们UR 也给予一个KPI， 就是在一定的时间之内要提供我们使用者技术方面的回答。那第二个呢，就是我要做的是设备的维修或者是模组的更换，也是透过我们买 UR 的系统呢来去做申请，以及去追踪我们后续的这些进度。那这个是我们在买 UR 的部分。那第3个呢，我们其实在美国呢也有一个我们叫 UR Lab，这个是在做一些我们小的这个革命性的尝试，做一些实验。那因为我们发现有越来越多客户他买了5台、10台以上的这个 UR 的手臂，那串联的机械，可是这样子会造成说，如果每一台呢都或多或少一些状况的话，他会疲于奔命的去了解我们手臂上发生的一些问题，或者是做一些修改。所以我们透过这个买 UR 这个 Lab， 它有一些小实验线尝试，比如说它可以接收到我们远端，我们手机上可以及时的收到一些alarm的讯息，让不管是负责的单位或负责的人，不用说一定要到现场
那去了解整个问题的发生，可以先在办公室或在我们战情室先去了解基本的问题排除，那再来登录我们MyUR，那这一块其实就可以做一个比较及时的串联。那我想这3个方向呢串联起来，会让我们 UR 的使用者在我们售后的这个部分呢得到完整的一个销售的体验。谢谢。 OK， 谢谢 Wesley 的分享。那请问威利，研华智慧工厂的服务在连接设备跟云服务是如何整合并为客户提供价值的效益？谢谢 Alice。其实客户的类型呢相当的多，不论是从中小企业到大企业，或者是从传统产业到高科技，但它的所需要的技术呢，或者转型的工具，甚至于到数位化的工具都是不同的。那研华呢所提供的呢，其实是一个非常标准的一个叫数位升级的加速器。那呢，它能够协助客户呢在专注的领域能够快速的采用。这也是为什么呢，我们跟机械云在这次上面的合作上面，机械云有非常好的专注产业的一些工具。透过这些专注产业的连结呢，配合研华的加速器的一个工具呢，能够快速的让企业能够采用。而这样的过程呢，就好像说，今天呢，你想要喝牛奶，你要养一头牛，还是呢，你去市场上买牛奶？我们是用这样的意味呢，来加速企业的转型、企业的升级、设备商的采用，而不是说我们透过这样的过程呢，我们一定相信说客户有能力自己从零开始做。可是在这个自动化呢，到智慧优化呢，以及到智慧升级的部分呢，能够透过这样的加速器呢，能够让客户能够快速采用，达到客户想要升级的目的，而不是以做出软体为优先。OK， 谢谢威利的分享。那面对不同的产业设备类型，那运维方案对于特定产业是否会有不同的解决方案？那 Domain Know-how 是否不尽相同？那我们请3位分别回答。那先请教周博士。好，谢谢 Alice。那我想，针对不同的产业设备不同的产业类型，其实本来就有它Domain Know-how的差别，当然也有一些是共通性的，所以我们可以做一下区隔。那第一个是，如果我从制造现场来讲的话呢，大概主要的制造设备里面，其实的Domain Know-how就会有不一样的差别。那以机械云，我们现在团队，我们其实把国内目前主要在做不同Domain Know-how团队，我们都有拉进来，包括做金属切削，包括电子类设备做金属成型，或是橡塑胶射出或者以及纺织这样子，我们是把不同的法人团队都整合进来，去针对它制程所需要的Domain Know-how。那当然，制程跟自动化如果有相当的一些关联性的话，其实也会由这些具备Domain Know-how的团队去做这样子的开发。那当然还有一些是共通性的，我们也有发展所谓通用型的一些软体的部分，包括如果只要呈现的是在于制造的可视化，或者是说我做的是自动化方面的一些整合，这个东西其实它的通用性会很大，所以我们也开发提供这样子的一些通用型的软体服务，让可以去跟它具有 Domain Know-how 的专业的东西去做结合那这个是我们机械云现在目前思考的模式，就是希望能够满足所需要的专业型的软体的服务，也提供所需要的这样通用型的这样的服务，去满足完整的一样的需求。好，谢谢周博士。那请教 Wesley。是，那针对这个部分我想我从自动化、从机器手臂的角度来去切入因为我们 UR 在销售上面其实横跨了中小企业，特别是在金属加工的这些产业，那另外也有在汽车产业，还有半导体。那我想各个不同的产业对于这个智慧制造这个它都有优先级的这些需求那我举个例子来讲，像以我们 UR 在台湾这边呢为主，就是机加工的产业。那这一块它对智慧机械这个需求，就是说它希望可以透过这样的系统来去做一些排程的优化因为毕竟中小企业对于这些这个智慧制造这一块还是相对来讲是比较陌生跟我们一些比较大型企业来比。那我想透过我们 UR 的这个手臂，加上我们即将要跟这个研华来做的这个 iFactory 的合作，可以提供我们中小企业有一个比较完整的 solution 那另外还有一个叫做预警的系统，因为对公司的负责的人或者是使用单位来讲，他们很想要知道到底我什么时候我的手臂或我的模组呢需要做更换。那举个简单的例子，像我们在开车的时候通常都会说我可能几万公里我就要做什么样的保养
那这个等于就是一个很简单一个预警系统的这个概念。那如果可以把这样的概念套用在我们自动化的设备上面，那这个对于公司的这个企业主，他在营运成本上就可以大大的降低哦。这个是我想我们在合作上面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出发点。那另外一个我举个例子，就是我们在半导体的产业，其实他们对于这一块，他们要求的是反而是在资安上面呢，这些 security 的部分要更为的严谨，因为相对来讲，他们对于排程，对于这一些预警的这个部分，他们有一个内部的这种自动化团队可以来去做相对的这个管理，但是他们对资安上面，毕竟有一些可能。我的产业的 know how 透过我自动化的设备呢，来去做传输，来去做这个运作的时候，他们也希望这一块能够是被保障起来。所以这一块我是稍微用我们手臂的部分来去做切入。OK， 谢谢 Wesley。那请教威利。其实非常谢谢周博士刚刚的介绍哦。其实机械云里面呢提供的蛮多专业的一些应用，包含在金属切削上面、电子设备、金属成型、像塑胶射出以及染整纺织的设备相关的一些应用。而这些应用呢，除了能够替设备的原本身的价值以外呢，也能够在里面呢寻找一些可能会发生的问题，结合研华所提供的一些加速器的一些应用 iApp 以外呢，能够让整个的维护保养的部分能够做到及时，而且能够做到预防的部分。那此外呢，我们再看下一张图里面提到的呢，就是说我们跟 UR 里面共同合作推出。针对 UR Plus 的部分呢，我们来做一些改善。那 UR Plus 里面呢，能够针对 UR 里面的一些机器设备里面获取它的相关的一些数据，针对这些数据的相关联的一些可能会故障的原因里面来做一些分析。里面涵盖了我们 UR Plus 里面提供的边缘预算的模型，透过这些模型呢，能够让这些设备呢在机器手背上面呢，能够提早被预知，可能这样的。设备有可能接下来你应该要换什么的原物件，而避免整个生产线的影响。而 UR Plus 呢，现在其实蛮多 UR 的设备呢，会跟机器手背，尤其在 CNC 上面会做相关联的一些联动。而这样的内容呢，也结合在机械云里面呢，跟 UR 里面呢做一些相关的一些合作。那在下一张图里面呢，我们所提到的里面的设备的维运的保养里面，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呢，其实是下面的资料采集的可视化以后。做了判断以后呢，那主管可以依照这样的内容进行保养的排程、保养的派工、行事历的调整。那员工呢，可以依照最佳化、最大化的一些生产效率来做调整。而我们3个今天在这边所做的介绍里面，刚好整合了这样的内容，从机械云到 UR Plus 的机器手背，以及到研华的一些加持系统里面，做到从自动化到智慧优化，以及到升级的部分。以上。OK， 谢谢威利。那对于设备的远程的未来发展呢？那设备业者跟终端用户可以有什么样的规划，跟有什么样的布局？那我们也是有请3位依序回答。那先请周博士。谢谢 S。那我想我这边大概稍微说明一下哈，就是说就设备业者跟终端客户来讲的话，其实他们的规划布局其实会有一点点差异哈。以设备业者来讲的话，第一个要能够让设备能够做一个很完整的联网。不单单是设备间的联网，还有一个是设备与上面的管理的一些软体怎么样去做这样的联网，所以它必须要有一个很好的联网的一个规划。那所以我们现在在推动有一些像所谓的资料模型 information model， 就是希望能够让对上对旁对其他的设备类型都可以做一个很好的连结。那这个是必须要第一个要先建构的。那第二个建构的部分呢，就开始要能够去发展所谓的一些设备本身价值的部分怎么样能够导入譬如像 AI 这样子的一些工具，虽然它现在的在工业上的应用很局限，但是未来它一定是一个趋势。好，那怎么样把 AI 充分的运用进来之后，结合本来厂商所具备的一些 domain knowledge，这个是后续设备业者必须要思考怎么样去布建的。那在更长远的来讲的话呢，其实我们现在在做所谓的智慧制造，都一直偏向所谓的制造端，也就是说我在制造过程之中，我怎么样把数据做很好的分析，做很好的运用，然后让设备可以去做价值。但是其实有一块
在于设备业者还有一个非常大的重点要去扮演的是在于所谓的设计端，它怎么去做好的设计跟规划。那这个其实长久之后呢，其实对于设备的远端或者说运用云端的技术呢，其实它是可以扮演很好的一个角色的哈。所以对于设计的布局，这个是设备业者可能未来也需要去思考去考量的。然后最终怎么样让它可以设备可以去做所谓的自主的优化，这个是设备业者的部分。那对于终端的使用客户呢，我觉得它在整个远端的应用来讲的话，其实会面临到一个比较大的条件，就是大部分的制造业者都会把自己的资料当作是自己非常重要的 know-how。那怎么样把这些资料，它可以去透过用云端的模式，去做这样子的一个使用，它必须要有一个思考的模式，就是说哪些可以去做大量的运算，哪些是在公司里面去做，所以变成公有云跟私有云，其实是变成制造业者他必须要去思考部件的，才能够做完整的一个使用，这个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当然就是刚刚也有提到说资安的议题哈，所以终端的使用客户也必须要有资安的规划跟布局，包括我 H 端的，包括我在企业内网，或者是我跟云端这边的结合，我也要有一个资安的一个好的一个规划跟想法去做这样的布局的使用。那最后来讲的话呢，其实最终来讲，我觉得终端客户除了自己本身之外呢，另外一个可能在于未来的供应链的部分的连接。那这个其实也是他必须要去思考的，也一定要去布建的。因为对于如果云端来讲的话，最大的效益还有一个是公司跟公司之间的连接，可以透过云端去做这样的优化。所以使用客户也可以往最终会需要往供应端供应链去做。那特别是现在我们可能都想的是在于所谓的生产效能这样子的一些数据的分析。那其实现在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议题，就是所谓的净零碳排。未来希望做到碳中和。那碳足迹其实也是一个未来很重要的一个数据。那怎么样透过我智慧制造的这样子的优化，其实也可以去优化我本身碳排放量这个也是一个有相当大的关联性的。所以这个其实都可以是终端使用客户未来可以在思考的一个布局方向。好，谢谢周博士。那请教 Wesley。好。我想我们在台湾有几个很有优势的地方，就是我们有很好的资通讯的产业以及机械设备的产业。那我想这个在产业上我们有优良的发展历史，也在我们全世界不管是从市占率或是我们设备的这个发展上都有取得还不错的成绩。那应该是说我们各自的这个产业，我们保有我们有的竞争优势。那我们 UR 呢是扮演的，就是说我们其实在协作型的手臂，目前我们以这个市占率来讲呢，是一个领先的地位。那我们也希望说，透过这样子的一个从欧洲来的这个自动化，来去跟我们台湾的业者来去做进一步的强化。那把这个所谓的资通讯加机械设备，再加这个手臂这一块呢，能够给串联起来。那这个目的是为什么？就是说。我们其实以前我们的设备业者，以往都是单机的卖。那我们现在面临的问题是，我们要卖的是 turnkey 的 solution。那 turnkey 的 solution 这个就有很多的产业面我们需要进来的，包含了这个我们研华这一边，它有很多的这个 MES 或者是这个 iFactory 系统。那还有我们机械设备可能有工具机，那再过来也是需要我们的机器手。这样子所谓的这个强联手，才能够协助我们在产业的升级，以及真正的去符合我们这个终端客户他所需要的这个需求。那另外我想我们未来呢，也是朝着所谓的预警的系统来去发展。我想预警系统不只是对使用者是有效益的，同样的对我们原厂来讲，我们可以透过及时的这个预警，然后来去了解我们整体的这个不管是供应链的排程，还有我们所需要在各个 region 呢所需要部署的这些模组，都可以更有进一步的掌握。那我们这一块呢，我们是很乐观，也很期待有一个更进一步的合作。好，谢谢威斯利。那请教威利。其实设备的远程运维呢，这个服务呢，首重于工业物联网。如果设备的资料呢没办法经过采集或经过收集，能够往上来做合作的话，其实呢在远程运维上面能够做的事情是非常有限的。
那可以，其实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在机械云上面的合作呢，跟与工研院呢，我们共同来创造这个机械云这样子一个内容里面的应用，而这些应用里面呢，如何在里面做更多的价值。其实有蛮多的一个内容，比如说刚刚周博士这边所提到的呢，碳中和这个议题里面呢，其实有蛮多的可能性是你未来才会想到你需要在这个设备上做什么价值，而这时候你会发现说，那你下一台再来做就好了。那这个在未来的过程中，我们在与机械云这样合作，以及 UR Plus 这样合作，是可以远程进行下载的。那也可以在这样的一个工业物联网的一个边缘运算里面呢，我们再去增加价值，把一些远程的一些应用呢放在云端上面来做操作。搭配现在工研院在推的安全这个议题来说的话，我相信在这个整个的工业在远程运维上面的话呢，有些的需求呢，或许是现在想不清楚，或许现在讲不清楚的。可是能够在未来里面，透过我们的专家以及在工研院里面的一些博士们，那在这边增加更多的服务，我们创造这价值以后呢，能够让这样的一个设备商的价值呢，能够继续维持下去。这是我想是机械云以及研华的 WISE-PASS 我们共同想要的努力的一个方向。OK， 谢谢威利。那对于台湾的智慧机械云发展呢，那请就你们过去的产业经验来提供一些宝贵的建议。那也是请3位依序回答。先请周博士，谢谢。那我想针对智慧机械云整个发展，因为我们是推动单位那就我们过去在推动智慧机械的时候，或是智慧制造这个时候呢，其实我们希望智慧机械云一定要能够建立起一个很完整的 ecosystem， 而且是能够找到很多的合作伙伴。所以今天在这边，比如像我们在跟研华这边有密切的合作，当然未来 UR 也可能是我们重要的一个合作伙伴重要是它必须要能够是全面，因为国际上其实在云端服务其实不是没有，其实有很多公司都有自己的云端服务系统，但是我们一直都观察到，就是这些云端服务系统它基本上都是所谓的 close， 也就是说它基本上都是本身是大的机电系统厂商或是大的云端的服务的厂商，它自己所建立起来的一个生态体系。但是台湾如果要发展智慧机械云要成功的话呢，其实可以针对制造业的部分，其实重要的是能够要有 open。所以我们会希望能够未来要发展的话，一定要广邀很多的伙伴，因为国内的产业界很多都有自己擅长的领域，但是做整个系统整合来讲的话呢，就必须大家一起合作所以譬如像设备业者可以专精他的设备的部分，但是他如果需要一些 IT 的话，其实可以找研华或者是找一些软体的开发厂商一起来救你起来。所以我们在智慧机械云第一个就是希望能够开发出是一个开放然后大家可以在上面去做价值的服务这样子的一个平台。那透过这样的平台呢，让大家都可以把自己的经验贡献进去之后呢，你就可以自动产生很好的正向的运转所以里面的内容会加值，然后产业界使用的经验可以去做回馈呢，可以一直正向的去做这样的循环这个是非常重要的。那第二个呢，智慧机械云的发展，我觉得未来还有一个重点，就是我们台湾要提供的不是单纯的只有单一设备的价值，或是说单一功能的价值，其实有回应到刚刚所提到的基本上一定要能够往所谓的 system integration， 就是系统整合的方案，或者是 total solution 的这样的方案。那透过智慧机械云，其实我们也可以让不同的像软体业者、设备业者，或者是终端的使用客户，其实都可以join进来，我们一起去开发出一些很好的一些系统的整合方案。那透过这些系统整合方案的建构呢，以及不同的触角，可以让台湾这样的 total solution 可以更加的有机会去扩散这个是我们在建构这个智慧机械云，希望未来的情境跟未来的愿景就是希望能够台湾变成智慧制造或是智慧机械system integration， 就是系统整合方案的一个输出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平台。那这个是我们的未来的期待跟愿景。谢谢。谢谢周博士。那请Wesley。我完全认同这个周博士刚刚所提的我们其实台湾，我们来看一下其实这个北台湾呢，是我们所谓的这个资讯这个 ICT 产业很蓬勃发展的地方。那中部在大肚山呢，先前有很多的报道就我们很多的这个工具机业者呢，是在这个中部这边来去做发展。那南部当然我们有一些重工业的这些发展所以台湾虽然小，可是却提供了很绝佳的这些地缘优势，来去在智慧机械云上面来去做一个发展。这个呢我们其实所有业者应该来去携手，我们以打群架的这样子的一个方向呢，来去往全世界的市场来迈进。
我举个例来讲，像以我们 UR Plus 这样子的一个平台的概念，我们UR 扮演的是建构了一个平台。那在这个平台上，我们欢迎，我们也开放所有业者可以去在我们的 UR 手臂上面去做任何有价值性的，不管是硬体或软体，我们都广邀这些伙伴来成为我们 UR Plus 的一个生态圈。那我想台湾可以从这个角度来去借鉴，我们打造的是一个开放的生态云的系统。然后我们鼓励，不管是你今天是设备业者，你今天是 ICT 的业者，或者是其他的业者，我们一起进来，然后以这个打群架这种方向呢来去面对我们朝向我们的这个国内市场。我想这个是我们从UR 从欧洲的角度来去看这件事情。OK， 谢谢 Wesley。那请教威利。其实我们从美国的市场来看台湾，我们看得到说美国的市场很多设备商呢，其实它已经走向了它其实是提供价值服务的内容。那你会看得到台湾呢，或者说其他的亚洲地区的设备的数量是增加的，可是它的 total revenue 并没有增加，因为美国的市场里面呢，已经朝向了蛮多的技术价值的部分，做到 machine as a services。那这样我们来看我们的台湾的企业呢，往这个方向，台湾的企业呢迈向设备的部分的话呢，它的最终一定是终端用户，可是中间呢，中常会透过 dealer， 你透过提供什么样的 dealer 的一些工具呢，让 dealer 能够做价值，能够让 dealer 在卖产品上面的维运上面能够做一些服务，其实是相当的重要的。但大部分的企业呢，都会想说，我要把我自己的 know how 维持在家里面。可是换一个角度来想，是说如何结合研华、UR 以及加上工研院里面我们所创造的出来的那些内容，我们在机械云上面或者 UR Plus 甚至 Wise Plus 上面一些合作上面，透过这样内容来做价值，这就是站在巨人的肩膀上面来看这个世界。那拿到我们这样子共同创造出来的一些价值、一些应用以后呢，那企业呢在往上面做价值，相信这样的一个市场的一些力度的话会更强。那你也可以保有你们的相关的一些 domain， 可是呢，在市场的竞争度上面，你也可以往服务前进。那可能有一些终端用户会觉得说，我自己做会比较好，或者说有一些设备商觉得自己做会比较好，其实都对。可是如果换一个角度来看的时候，是说，如果你自己做，投资在有效益的地方，我觉得这件事情会在整个企业社会以及对于贵公司的一些能力上的培养会更好。那我也觉得说，这是我们今天特别来做一些宣导。其实我们三个算是应该算是在这个行业里面各自都在努力，在专业的领域上面domain上的努力，然后我们呢在价值服务上面努力，自动化上面的努力。其实这个整合在一起，我们现在觉得说在市场上的力度，从自动化到智慧制造，其实这整个的过程中其实是还蛮美妙的，这是个人。好，谢谢威利。那最后谢谢线上来宾的参与，也感谢现场3位参加嘉宾的分享。我们下一场再见喽。